嗨，大家好，我是吴维。来，这个2022台湾锦标赛顺利的落幕了嘛？结束了哈。好，这两天都在公司整理这些后续的一些照片、影片。来，然后有一个东西很重要的哈，算是以前很想要做，但是一直都没有动力去做。这个是要特别感谢我们在台北站柜的那位这个小胖胖哈，有空去关照一下哈。这个他叫我一定要这次一定要做这个东西，就是高手们都用哪些方块。那以往我们都是怎么做？以往我就是在决赛的时候去看一下转乱区那边，然后观察一下高手们用的方块是哪一颗，然后自己记起来有个印象这样子而已。这一次是真的就是专程在直播的空档，就是挤出一点时间跑到我们决赛选手的候赛区那边。很厚脸皮的一个一个去问去调查，请问你用的是哪一颗？一个一个问哦，不止台湾的，我们全部进决赛的，我能问的我都尽量给他问到这样子，是很厚脸皮。那也感谢这个配合的玩家们啦哈。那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哦。来，首先三阶决赛最多人用的方块三款并列哈，第一个就是干十三磁悬浮，好，第二个是威龙 WRM 2021。第三个是魔域 Super RS3M， 这三款都各有三个人使用，所以我们就给它并列了哈。另外，其他的玩家都用什么方块呢？有魔方格风三哈，这有两个。好，有一个还采用魔方格风二，然后有两个玩家，好像这个黄品月啊，还有夜车哈，夜车中造者用的是干十一 M Pro， 好。然后有一个蛮特别的哈，赖宏安同学，他采用的是干十一 M Duo， 就只有他一个是这样子，蛮特别的。然后差不多就这样哈，变化不大啦，不大，大概就是风三、风二，然后威龙 WM 跟干远的旗舰嘛，就是这几款。好，接着我们来看二阶，好，二阶最多人用的是干远的251M。好，但是你知道251它有很多型号嘛？那我们这边因为我也只能从外表去看啊。那有些玩家他其实也不是完全知道自己是哪个版本，所以我们就统称251啦哈。那第二多的呢，就是威破 WRM， 几个特例讲一下哈，像凯文，然后我这个我跟他确认过哈，凯文他用的是威破 WRS， 然后还有一个谢维成小朋友，他用的是魔方格的药二，最后一个是小林之广哈，来自日本的高手。他用的是 RS2M Revolution 就是二代进化版。好，以上就是二阶的部分。好，接着四阶，四阶是奥数 WM 最多人用。好，这个这颗是真的是很优啦。好，其他的我们来讲一下哦，像这个曾维敏他用的是魔方格的梦四阶哈，这颗比起 WM 的话，可能就是比较偏稳定吧，稍微紧一点。好，然后还有就是黄子君哈，用的是永俊 MGC， 然后有一个特例，我一定要拿出来讲一下，决赛排名第六的饶俊瑞，来自宜兰罗东的小朋友，不对，是大哥哥。然后我问他为什么你用这一颗，因为这个他说其他试过了也没有特别喜欢的，那这颗他用的很顺手，就一直用了哈。他用的是奥数 GTS 2M 哈，人家用这一颗也是进决赛了。好，接下来是五阶，最多人使用的哈，很多啦哈。用的是魔域的奥创 WRM， 这个也不意外啦，因为这颗也真的很优吼。但是这边特别讲一下，有四位高手，他们选了魔方格的 Vogue 5M， 厉害了吼，这颗也很多年了吼。但是过了这么多年，他们还是喜欢这颗的手感，胜过奥创 WRM 哦。所以如果你没有 Vogue 5M， 我觉得。建议去搜一下，这颗真的很不错。你看这么多年了，它还是很厉害。像小南就是用这一颗，像杨千钧用这一颗，像高刚成还有余瑞，他们都是选用 Vogue 5M。好，这边有一个比较特别的黄品月黄大神，他用的是大雁哪吒5×5，就提供给你啊，因为他决赛排名第四名哈，所以这个我觉得多少有点参考价值啊。好。接着是六阶，好，有点意外的六阶，这一次最多人采用的是奥氏 WRM。为什么我说有点意外？是因为在去年前年的票选啊，我们金文奖的年度方块票选里面，第一名一直都是 MGC 六阶，这颗表现的真的也很好，又便宜又耐用，又好转。但是这个两个月前奥氏 WRM 上市之后，就
瞬间就把他挤掉了他的第一名的宝座哦。所以现在最多人用来比赛的六阶是傲视 WRM， 好，当然第二名还是永俊 MGC 啦哈，像这个小南哈，小南是用永俊 MGC， 然后土豪也是用 MGC 哈，王世豪也是用 MGC 来，而且有意思的是，小南用 MGC 六阶破了 ASR 亚洲纪录，然后王世豪用 MGC 破了台湾的 NR。所以用 MGC 的都会破纪录哈，那你自己记住了哈。好，接着是七阶的部分，最多人用的就是奥富 WRM 七阶，真没创意。好，这表示魔域在高阶是真的表现的都很好。第二名呢也不意外，就是永俊 MGC 七阶，有个特例哈，杨千军跟曾维敏，他们都不约而同的采用了魔方格的 Spark M。叶 M 就是魔方格那一颗 XMD 的这个七阶哦，这颗也有点年纪的，可是他们现在还是表现得很好哦。杨千军拿这颗也是拿了第三名，也不一定说出了新的就一定要去追啦。你看他们这些高手拿旧的方块一样表现得非常的出色嘛。好，来异形的部分，来首先是斜转这个好，最多用的就是干员斜转，只有两位选手。不是用干员斜转，一个就是王统哦，他采用的是魔方格的 E 二代哦，魔方格的 E 那一颗哈，记得有点那个内凹是吗？好，接着是来自新加坡的神手玩家哦，张斌姐，他用的是魔域傲焰哦，这颗又更久了，可是其实这颗表现一直都很好，我觉得不知道为什么不太有人讨论哦。但是它比较特别，它用的是凹盖的，它有两种版本，它中间的盖子是有替换的嘛，它有平盖跟凹盖，它用的是凹盖的，所以你远远就可以看到那一颗是有它的特色这样，然后其他的人就毫无悬念的采用了干员斜转。好，接着是金字塔，金字塔也是很多人练的项目。好，金字塔这里我就可能要跟大家抱歉一下，因为那个决赛的那个时间我真的是比较忙，没有办法跑到后面去问。我只能在开始比赛之后，从那个转让区那边去看哦。那我就我收集到的资料来跟各位做个报告了。那目前我看到最多用的是玉心小魔法 M 哈，蛮有意思的哈。而且很多就是这些高手玩家，他们都很喜欢把 logo 换成自己的风格，所以我看着那个外形，我也不知道是哪一颗，还是真的要拿起来问问看是哪一颗这样。像张瑞君哈，他用的是零二代魔方格的零二代。然后我们这个老牌玩家戴家良，他今天这场比赛，他两天都来一下下，就是只比这个金字塔这个项目而已，时间要算得很刚好。但是人家也是进决赛哈，他用的是干员金字塔，然后凯文跟和平哈，他们都是用威龙金字塔，只是凯文他用的是磁悬浮版本，然后和平用的是一般的版本，他不是用磁悬浮的哈。哦，这边就有意思啦。所以如果你要说最多的话，其实应该是小魔法。跟威龙算是并列吧，因为这两颗我们应该要把它算在一起，它只有手感上一点点差异而已。好，那这边是金字塔的部分。好，接下来是 Square One， 这是我觉得最无聊的。为什么？进入决赛的12位选手全部都采用同一颗方块。来，如果你看到这边的话，你来猜猜看是哪一颗嘞？好，那当然就是。哦，全部都用了 MGC 的 SQ1 哦，所以这个表示 SQ1 还有一点进步空间哦。来，厂商自己加油了哈！所有的选手都用了 MGC SQ1 哦。那这一颗如果你没有的话，然后你刚好有在练 SQ1 的话，那就表示你一定要买了，因为大家都用这一颗哈。那我问过几个玩家，他们是说里面的结构比较扎实、比较稳定啦，那也比较可能转起来比较放心吧，大概是这样子。好。接着是这个异形的最后一颗哦，正十二面体，最多人采用的方块是永俊玉虎二代哦，永俊玉虎 V2 玉虎呢，它是这个它的每一个面的中心有一个圆形的内凹，就这样子，所以它的角块会有点像凸块的边边可以好拨这样，就中间有一个圆形内凹，那个很好认。然后第二多的呢，用的是大雁。无魔大雁 Megamix 二代，就是又小又轻，然后在脚块上面有一点点微微的内凹的那一颗，所以这个
蛮有意思的。所以 Megaminx 就只有两种选择，八个人用了玉虎，然后四个人用了大雁哦。好，如果你在练 Megaminx， 然后你刚好这两颗都没有的话，知道了哈，赶快下面连结点进去买。好，最后一个项目是三阶单手的部分啦，三阶单手。好，那个为什么要特别做这个项目？是因为这个项目里面选的方块的跟双手方块基本上都不一样，选择也非常的分散，所以我很难决定哪一个是最多。像王世豪跟千钧哈，他们都是用腾云一代哦，那你就知道这颗真的是很优，都过这么多年，大家还是拿来参加比赛啊。好，来三阶单手第一名的南城鹤小南哈，他用的是干三武士 Infinity， 就是官方他们自己推出的特别版哦。但基本上它就是干三五四啦，小一点，然后比较好控制哦。那这个列表看下来，其实我会发现三阶单手的选择上面普遍也都比较小，好像特别像这个中造者，他用的是干 mini pro， 就是那一颗更小的那一颗哦。因为小一点的方块已经很好理解嘛，单手比较好控制嘛，但是他又不能够那个容错不能太小啊什么的这样子。好像这边还有一个，来这边特别讲，好像那个赖伯线。是用乔氏去解单手，他选的方块是魔域的 RS3M2020、哦、他选用这一颗来作为他的单手乔氏的方块、哦、如果你知道乔氏怎么解，就知道他又会有非常大量的中程转嘛、哦、那你就知道这一颗可能就是比较适合用来作为单手乔氏的方块。这样讲，我们每个人的喜好也不一样啦、哦、像和平他用的就是 Super RS3M 啊，第二名的凯文用的是 RS3M2020、哦、就这样。好，来一个曾维明、哦、他采用的是天马 X3， 不过这一颗好像听说原厂做不太出来，所以我们现在是没有货，希望可以早点进到货来卖。好啦，以上就是这个、我们这一次、台湾锦标赛算是我们第一次认真的去针对每个项目的决赛的高手、哦、他们用的方块来做个整理。好，那也如果说你在这个选购上面还有疑问什么的，你就可以参考我们这一部影片啦、啊。那作为你下一个选购的依据，就是像我讲的嘛，站在巨人的肩膀去选方块啦，好不好？好啦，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那我们今天这个整理，我也会完全把它整理在我们小圆号的官网，那记得去看我们底下那个影片的连结那边，说明连结。好，你可以看一下我们完整的那个，去研究一下其他人大概都用哪些方块这样子。好 ，OK， 有什么问题的话就尽量留言，多多留言啦、啊。那希望以后我们可以持续的来推出这样子的整理哈，希望这个对观众来说是有帮助的。OK， 好，我是吴伟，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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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拜拜